爱你恨你，秦淮河畔绝色女册，温柔梦，彩花护花，金陵古都，多情神探劲风流，民国草根小说系列第二部《金陵神探风流梦》现在开讲。因为上海发生了一件离奇大事案，垄断资本家颜料大王钱宇全他姨太太那只漆黑的大钻石戒指不翼而飞。而这个钱宇全真是认真犀利，他马上就运用了自己各种关系，居然请了当时国民政府的警署署长、内政部长，向几个重要城市的警厅厅长亲自落指示，要大家尽力協助破案。南京警厅的黄厅长在接到任务之后，迅速召开了紧急的会议，会上听了大家的分析，他尤其是赞同第四区分局的程慈航科长的看法。于是会议结束之后，他特别嗌自己的私人秘书周云山将程科长嗌来自己的办公室。各位，这个时候呢，我们要介绍下这部书的主角程慈航程科长。这个程慈航是中美刑事警官学校毕业，今年刚刚26岁，他身形相当修长，外表英俊风流，潇洒大方，一个江南美男子的风格。在警官学校毕业之后，因为一次偶然的奇遇，使他得到了一部他自己称为江湖杂学秘笈的奇书。这部奇书呢，亦都帮他破了很多离奇曲折的失窃案、命案啊，咁可以讲是警事界一个后起之手。王厅长的私人办公室布置得很雅致大方，程科长一入得来，他不单止马上关埋门，还拉埋窗帘，使得气氛显得更加凝重神秘。慈航啊，我好赞同你的分析，而我而家最担心的就是这个偷窃犯来到南京之后，如果我们被他溜走了，这样不单止我对不住枪部长唐处长，我们的威信也都会受到很大影响。坦白跟你说啊，这个钱宇全虽然是个商人，但是他绝对不是普通人来的，他是垄断资本家，是金融界的巨子，不单止有钱，而且他还有很多亲戚朋友是中央的要人、军警的首脑。上海警察局长跟他交情很深厚，他跟我的关系也都不错。今朝早啊，他特地打了个长途电话给我，要我特别关照这件案，尽力帮他忙。其实呢，以他财力来讲，虽然你粒七卡拉的大钻戒的确好值钱，但是亦都不算是什么。之所以他咁着紧这件案，仲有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白玉娇在未嫁给个钱宇全之前，曾经识了个京剧演员程慕丑。这个后生仔又后生又英俊，所以两个人的爱情很快就到了白热化的程度。只不过程慕丑家底很薄，所以在婚姻问题上面，两个人不可以如愿以偿，最后钱宇全咁先至赢得美人归。但是他亦都知道白玉娇在结婚之前
仲秘密约埋程慕丑喺国际饭店565号房间里边梦断通宵。钱宇全亦都知道，白玉娇虽然嫁俾自己，但系同程慕丑肯定仲系藕断丝连嘅。不过佢亦都谂得好通透，佢自己一把年纪啦，赢得美人归靠嘅系钱，而唔系爱。所以呢次白玉娇呢枚七卡拉嘅钻石大戒指嘅失窃案咁离奇，直情好似神话传说咁。钱以全唔系咁信，佢怀疑白玉娇将只钻石戒指转送俾程慕丑，然后就诈加以或报呢个失窃案瞒天过海，瞒人耳目。上海警方亦都有呢种睇法，所以钱宇全特别希望能够快啲将件案搞到水落石出，咁就可以判断白玉娇对自己系咪忠诚。正系因为咁，佢先肯出重金嚟作为呢件案嘅奖赏。呢段内情我净系讲俾你一个人听，你千祈要保密，因为呢个事关钱先生嘅名誉。如果俾嗰啲八卦报纸嘅记者知道，就一定会搞到满城风雨。我对朋友就唔好交差。呢件案虽然唔发生喺我哋辖区之内，但系上面估计仲有种种关系，喺公司两方面，我哋都要重视啊。程科长，你年青有为，而且最近表现好突出，破咗好多离奇大案，所以喺我呢班部下里边，我最值得信任嘅就系你，所以我先特别请你嚟，将啲内情冚唪唥讲晒俾你听，希望你尽一切嘅努力完成呢个任务。以后有咩困难，有咩需要，你随时用电话直接同我联系，我一定会全力支持嘅。点啊？呢件案你仲有咩睇法添啊？程科长沉思一下，厅长，我认为喺呢件案里边，呢、这个偷窃犯最薄弱嘅环节就系嗰张戏票，因为佢坐嘅贵宾席，贵宾席嘅票唔系咁容易买，一般都要托关系、托人咁先可以买到。如果跟到呢条线嘅话，我哋或者就可以调查清楚呢个偷窃犯，佢究竟系用咩身份嚟买到嗰张票，又或者佢利用咗咩身份嚟买到嗰张票。知道咗佢嘅化身，后边嘅事情就好办。可惜我哋唔喺南京，所以攞唔到第一手嘅资料。我谂住即刻派一个得力嘅助手，由佢带一个小组搭上昼11:30嘅特快专车去到上海，重点调查嗰张戏票。我请厅长能唔能够借用你嘅专线长途电话，以便直接指挥佢哋？因为呢个系刻不容缓嘅事情。好，你马上行动，我绝对支持。系南京警察厅第四区分拱所管辖嘅地区，喺其他各区里边占地系最大，几乎占咗全城嘅1/3。呢、这个地区环境系非常之优美恬静，唔似其他城区咁热闹。呢、这个系有佢嘅历史渊源嘅。百年之前，太平天国嘅农民革命运动如火如荼，震撼咗清朝廷。佢哋攻落咗南京，而且喺度定都。但系由于当时太平天国内广东广西派后嘅争斗，各个亲王之间互相嘅残杀，所以使到呢场持续咗14年咁耐嘅革命最终夭折。喺太平天国后期，嗰个洪秀全为咗使到平衡下自己内部嘅关系，唔好大家咁争权夺利，所以呢就封咗好多嘅官爵，剩嘅亲王啊就封咗成90几个。所以喺呢个时候，喺南京城嘅呢个部分就建起咗好多王府同埋天王宫殿、太平圣府。呢啲咁嘅王府宫殿就大多数都集中喺城北嘅地区。
到到南京城被清廷重新攻陷之后，当时的曾国荃就带领湘军大肆抢掠，所谓的圣父、皇宫、皇府都被他们洗劫一空。为了毁灭自己已经抢劫的罪证，他下令放火焚城，所以城北一带烧成白地。所以几十年之间，这个地方显得无比荒凉。后来国民党定都南京之后，就利用这个荒凉废旧的地区大兴土木，中央的五院、十堡、外国的大使馆区几乎冚唪唥都设在那里。很多官员亦都利用这个机会在这里占地起屋，形成了一条很有特色的公馆街。好了，咁达官一旦聚居呢，嗰啲有钱人就一定亦都想黐埋呢度身边㗎喇喎。当地好多富商豪强亦都攀龙附凤喺附近兴建楼宇。呢度仲有著名嘅中央大学、金陵大学、东方语言学院、音乐学院等等等等都设埋呢度。所以呢度聚居咗咁多个重要人物，你的治安责任梗是很重大啦。同时呢，在这里住的人个个都大过你很多的，所以管亦都是最难管的。所以当时南京警厅无论分了哪个人来管这一片地区，个个人都撒手劫领头，想尽办法就离开。不过程慈航他有不同的看法，他认为越是充满艰难的地方先越有俾自己显身手嘅用武之地。呢一次当佢接到咗黄厅长对自己布置嘅重要任务，要全力破呢件七卡拉大钻石戒指嘅案件嘅时候，佢马上就返到咗自己嘅办公室，喺度低头沉思分析案情。佢认真咁分析案发嘅经过，贼人肯定系首先了解白玉娇嘅行踪，等到个汽车一落车之后，马上有个几个后生仔喺门口对白玉娇进行讽刺，搞到佢终于只戒指除落嚟放喺只手提包里边。然后呢个人又要事先买到白玉娇座位旁边嘅贵宾席，跟住就系利用嗰个十蚊女嚟分散白玉娇嘅注意力。你一连串嘅布置既精密又周到，十拿九稳。讲明他有一整套很熟练的人马，而且这个主犯是足智多谋、机警诡秘，绝对不是初出茅庐之徒啊。而且这件案最关键的地方就是犯案那个人，亦即是那个绝色的女郎，她本身亦都是一个很有魅力的人物，她用娇美的容颜、华贵的仪态使到人家对她晕晒浪，于是就放松了警惕。白玉娇虽然是粤剧名角，本身的样子亦都好靓，在社交场上亦都算是一朵名花，但是这个女子只是同她倾谈了几句就已经使她放松了戒备，而且甚至对她有一见倾心的感觉。她想起一个奇人送给自己的奇书，其中讲到以行窃结为帮派的其中的感善人物，靠的就是这一手绝招。这个已经好像幽灵咁消失咗个女仔，究竟咩人呢？佢好熟手，但係警察局里面又冇佢嘅资料，咁即係话佢从来都未失佢手嘅。咁呢个人肯定係当今感善一类嘅王牌。咦，唔通就江湖黑道之中人人都传说咗好代嘅白璧无瑕或者金枝玉掩？諗到呢度，程科长突然间灵光一闪，如果呢个人真係感善人物中嘅王牌神偷金枝玉叶，要揾到佢嘅行踪，除非係揾返另一位感善人物中嘅王牌踏雪无痕啦，因为佢两个人係同门师姐妹嚟嘅。虽然对于嗰位踏雪无痕令你自己留低深刻印象嘅感善美女，自己
是真的好不想再跟他有所接触，因为每一次接触自己的心都会再起波澜。但是现在为了破案没办法，说不定亦都因为这件案自己要跟他再续前缘呢。于是他十一声在沙发上起身，来到办公台旁边，拿电话筒拨了个号码。沈公馆啊，请问沈太太啊。我不是丽兰咯。程科长，你这样嗌我真是令人好不舒服的啫。你嗌回我丽兰啊好不好？我嗌了你好多次，你为什么都不听波？这个是礼貌来的嘛。何况你现在已经是堂堂一位经理的太太了。所以我这样嗌不是更加名正言顺一点咩？唉，我就是不想你这么名正言顺，我就不想你这么彬彬有礼。我今日的地位还不是你一手造就的咩？做人呢是要饮水思源。我做过乜嘢呢？好似你咁嘅人本身就应该有一个幸福嘅归宿，呢、这个本来就天经地义。我只不过因人成事啫，点敢话自己有咩功劳啊？你呀、啊、讲啲说话几时都咁好听，你做嘅嘢几时都可以讲嘅咁周到，但係你知唔知啫，你越係咁样就越係使人觉得你离人哋好远啊。你咁样摆明疏远人，咁而家仲搵人哋有咩意思啵？除非乜嘢啊？你嘅意思係咪想话除非係我无事不登三宝殿呢？三宝殿？哎呀，咁你搵错地方喇啵。我呢处唔系三宝殿，我呢度系观音堂啊！咁如果系观音堂，咁就更好啦。我正想喺观音菩萨面前求翻啲签呢。你使乜求啫？嚟得我呢处啊，你肯定可以求财得财，求福得福，诸事顺遂，一切平安啦。哈，奇怪啦！我仲未话我求乜嘢，你点知？就可以话我求到啲上上好签呢？我系观音菩萨嚟噶嘛？唔通观音菩萨都唔可以未卜先知咩？哎呀，丽兰，你唔好折磨我啦，我哋言归正传吧啦。我想同你请教一件事，希望你支持下我。如果系咁，咁就已经感激不尽啦。哎呀，程科长，我哋头先讲嘅说话。咩？你觉得其中有边一句系唔正经嘅咩？咁样究竟唔正经喺边处啊？咁你讲啦，我想求啲乜嘢啊？你想求一只七卡拉嘅大钻石戒指咯？系，冇错，冇错啊！你话我呢个观音菩萨灵唔灵啊？嗱，系咪讲中咗你嘅心呢？哎呀！丽兰，我真系估唔到你居然有咁样一着，真不愧系踏雪无痕啊！程科长嘅电话里边都不禁情不自禁，唉，唔好再提以前嘅称呼啦，好唔好？败军之将不可言用啊！我嘅程科长算罢啦，乜嘢踏雪无痕啫？呢、这个绰号系江湖上嘅朋友俾面同我起嘅。但在你面前不单止踏雪不能无痕，甚至还要整个人都沦陷埋咯。虽然对方讲得很轻松，但是程科长听得很内疚，怕触动了自己的痛处。丽兰，真是对不住，我刚才实在太过高兴，所以无意之中又讲了些伤你的说话，请你原谅。你呀、啊真是多心的，如果没有你我成世人都没了，还哪里有今日呢？你呀、啊、是我的恩人来的，亦都是我风尘知己，这份恩情我一世都忘记不到，亦都报答不完。
今日呢件事，或者老天爷俾我报答你嘅机会。关于呢件案，今朝早我无意之中已经得咗一条线索啦，摸咗大半日，亦都有多少头绪咯。我啱啱翻嚟，估唔到你嘅电话就及时赶到啦。我都唔想休息啦，我决定再出去侦查一下。下昼两点半，我喺杨子饭店二楼77号房间等你。我估计下一段嘅工作会更加艰巨。嗱，我只能够帮到你呢处，剩翻落嚟嘅就要靠你自己嘅智商同埋勇敢啦。你而家呢，快啲揸紧时间唞下，养精蓄锐，准备战斗。记住啊，下昼两点半，杨子饭店二楼77号房间等。讲到最尾嗰句，咔一声，电话筒就放低。程科长知道佢脾气，电话突然间咔低，佢一啲都唔奇怪。呢、这个女子既泼辣又能干，做事啊好大胆又好沉着，好果断。仲有佢恩怨分明、多情多义嘅性格，一向都系令到自己由衷咁钦佩。一年嚟，佢弃暗投明之后，已经帮佢破过唔少嘅大案，亦都为佢提供咗好多嘅线索。尤其对于程科长以德报德，俾佢事业上有好大帮助。佢相信有呢一个一年前同佢不打不相识嘅朋友嘅帮助，呢件七卡拉嘅大钻戒一定可以使自己又系如愿以偿咁凯旋而归。故事讲到呢度，我哋又要翻到一年前讲下呢位年青英俊嘅程科长同佢而家求助嘅呢位神秘人物踏雪无痕以前嘅锦线王牌李丽兰不打不相识嘅经过。这个仲系旧年春天，喺四区警局负责管辖嘅中央公管区内，两日之内接连发生咗三起嘅涉案。呢三件涉案都系白日俾人偷窃，而且失主嘅来头都唔细啊！一个系次长，另外两间呢系司长。所以正系因为全部都牵涉到啲达官贵人嘅涉案，程科长啊绝对唔敢怠慢啊！一接到报案之后，佢马上就亲自嚟到现场勘察。好快佢就发现呢三件案情况基本相同，睇嚟应该系同一个人做嘅。为咗破呢件七卡拉大钻戒嘅失事案，程科长谂住要请教另一个江湖上曾经辉煌一时嘅锦线人物踏雪无痕李丽兰。咁程科长同李丽兰又有咩香艳嘅认识经过呢？当年佢哋点样又不打不相识嘅呢？下集再讲。